精酿西达酒，这个是百香果味儿的，看起来颜色还挺好看的。哇塞，好清爽啊，入嘴百香果味儿很浓郁，喝起来很爽口。这个是蔓越莓味儿的，它这个是零色素、零香精、零蔗糖的，喝起来就是水果的味道，也不是那么甜。这颜色还挺好看。哇塞，这个更好喝，酸酸甜甜的。很清爽解腻啊，然后还有两个味儿，一个是南果梨的，一个是苹果的，这两个是3.5度。我刚才喝的这俩酒精度是4度，但是喝起来酒味没有那么重啊，只有一些水果的味道。我感觉它这个配料表也挺干净的，不添加一滴水。我感觉非常适合夜宵的时候、撸串的时候喝一杯。好喝，你们可以去试一下，精酿西达酒，拜拜。